历史上唯一一个完美的皇帝，你知道吗？有这样一位皇帝，他的生平事迹让整个史学界都夸赞完美，他就是汉文帝刘恒。刘恒是刘邦的第四个儿子，在八个孩子中他最不得宠，甚至他刚刚出生，他的生母薄姬为了保护他就主动请求去封地，让他远离皇宫。吕后死后群臣无主，最后决定拥立性格仁厚的刘恒为帝。刘恒上位第一天就解决了最重要的军权问题，后来又解决了朝中亲信重臣的问题。除了帝王权术，刘恒在百姓民生上的造诣也无可挑剔。他在位期间重视农业发展，大力减免农民赋税，甚至带头去田间劳作。并且汉文帝十分节俭，不舍得修一座豪华的建筑，还规定皇室所有人吃穿用度一应从简。在他临死前曾留话给天下百姓，告诉他们无需国丧三年，只要吊丧三日即可。刘恒的事迹在整个历史上也找不出第二人，他在位23年，是汉朝进入最安定的时期，所以他也被称作历史上唯一一个完美的皇帝。